您好。哎，啊，您是来露营的？哦，我们先看一下这儿。哦，不是跟他约好的是吧？啊，没约。哦。没地方是吧？有，这2个都可以。那小木屋是啥色的？小木屋在上面呢，但是现在是满的。哦。哎，这是31天。对，这下边营位是31天，满20天送10天啊。帐篷您看看，这都可以啊。不够大。您那个帐篷很大是吧？不是8平的。对。那卫生间在哪边？卫生间从这小路过去，然后对面能看到一个蓝色顶子呢。能钓鱼啊，是吧？对，这有鱼塘可以钓鱼。多少钱？这论斤呢？论杆啊？好像什么钓法都有，一共5个塘。哎，各种钓法都有。啊，这个底下是通风的，是吧？对。有没有蚊子？蚊子傍晚的时候会有一点，然后过了要天真黑下来也就没有了。买菜呢？买菜2公里，就是出了咱这个院儿，然后出了村儿，就是开车往那边。哎，对，从原路返回。咱俩先买菜吧，也行。您今天住？我先去看看菜市场。行。还是原路出去。哎，原路出去。哎。您好。哎。这个路不好走。哎，这里边。休一下啦。对。然后那边有3个位置，你看您停哪个？就这边。这3个位置都可以停。我们停这个。啊，行。这个大些吧？棚子的话，这个会大一些。来，我们到这边来吧。哎。老杨。那个盆子大些，我们在那里。这个盆子好小的。我还想，我说这里面是没人住，那我住的就我们2口子住在这里，我还有点怕呀。不会。啊？不会，咱这边都是年租的，一般如果没有，租啊？哎，这都是年租的。对。有人赶呐。那个什么，那个买菜这里怎么买呢？买菜出去2公里，有超市、农贸市场、开车出去啦，早市都可以。对，开车出去，或者是您要是多买菜，他也可以今天下单，第2天送过来。多买菜送过来？哎，对，他就送到咱们前面这儿。哦。没事，他住这个。不用那个，先不用，您晾吧。靠哪边点？靠那。还得靠左边点吧？靠你的左边那边啦。肯定是靠左边点啦。对，稍微左边一点。好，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，您下来看一眼。这门是都能开了，后边有个车尾帐啥的，你也能打开了。对。哎，是。哎，插电呢？电源哦。电的话在这儿，这个电表箱里头有2块电表。您扫码充电，把蓝牙打开，扫码充电就可以。好。水打开就用。好。您要是需要超市的位置，您有他微信？我有他微信。然后让他给您发个位置。好。超市的位置。你要那买菜的话，您要是不出去买，多买菜，他也可以给他送这儿。但是他就需要。住了一户人家吗？上面是的小木屋，4间小木屋。别人租住？哎，现在都住着人，我们自己也住了1间。那个楼上住了人是吧？哎，对，行，那您慢慢收拾。行。晚上还是凉快是吧？晚上比现在还要凉一点。您好，您是露营的？跟他约了是吧？行，这样。就这个位置是吧？哎，这个位置也行，旁边那个位置也行。您看您。我就这个位置吧。行。好嘞。你们家小朋友。哎，对。这里有狗吗？好像目前没有养狗的呢，还。我家来了一个小狗。到。好。好。你看这样。谢谢。您有车尾帐的话，后边还有空间。我
那个什么来着？我没有车尾灯，我就在那个这里面搭帐篷。啊，搭帐篷哈，好，对对对。好。你看他一停车，他耐不住了。对他想下来了。对他想下来。只要一停车，他就要下来。是。别吵，别动。我们在前面的一个露营地里面，那个露营地里面7、8条狗的。哦，有的时候营地上就是带来小狗的多，哎，这2天好像少。是，我也是在抖音里面看到，哎，这里环境好像还挺不错的。我说过来吧。哦，您这是从哪儿过来？我走抚仙湖那边。哦，抚仙湖那块。我说走广西，从左，然后就过来到那个到建水。哦，去建。然后到抚仙湖。哦。这样子一路走过来了，准备去那个香格里拉来着的。现在去香格里拉冷喽。现在冷啊？嗯，现在应该冷，你得带厚衣服。我带了一个防寒服，但是我估计还是不行，可能我的被子不行。哎，有可能。被子有一点薄，我都说在这里休整一下，看看这附近哪里有商店去买个被子。啊，有，这边有个超市，有个大超市。有多远呢？2公里。2公里。哎，您有他微信是吧？哦，对。哎，让他给您发位置。哦。哎，超市、农贸市场，反正都有卖的。哦，行。哎，超市。我到时候，我叫你老公帮我发个地址。哎，没事。小朋友。不好意思。好了。行，那您慢慢收拾。我要先把那个帐篷先搭好先。您需要我帮忙就说一声。好嘞。好。我今天就下午就休整一下，看看。对。如果是我的精神状态好的话，我可能就明天就走。哦。如果是精神状态不好的话，我可能还要在这个地方再多休息一下。行，没问题。好嘞。行，那您慢慢收拾。需要我帮忙，您就喊我一声。哦，行。哎，我就在这上边。啊，你在这上面。哎，对。好嘞。好。我现在把帐篷搭起来。哎。正好睡觉来着。对，行。我这还要洗的衣服，还要把它晾起来。啊，洗的衣服可以晾上。这边上都可以挂。对。哎，挂上晾一下。绳子我没有拿衣架。哦，这个栏杆上也可以搭点衣服，对，带个衣服呀，然后晒个小被子都行。我把它拿来晒一晒来，对吧？是，行，那您收拾。好嘞。多找你啊。哎，好嘞。您好。哎，您露营是吧？啊，对。啊，跟他约了是。今年是16到18号。哦，3天是吧？2天嘛。16到18。16号到嘛，17、18。啊，行，那您这样。这儿一个棚子，这儿一个棚，您听这个。我看一下。啊，行，您下来看一眼。前面那个房车边上那绿色棚子也可以。您是睡车里还是搭帐篷？睡车里。哦，这从哪儿开过来？贵阳。哦，直接从贵州过来的。哦。跟他在约好了哈。他在微信里面款都付了。哦，行，因为他这2天也去。明天应该到贵州，他从贵州过来，他就看个地儿，哎。哦，明天要去贵州，贵州要搞个露营基地。对，就去那边看嘛。他明天从那边回来，晚上应该能回来了就。行，那您慢慢收拾。好的。哎，有需要再喊我。那边是睡帐篷。对，反正睡哪儿的都有，也有睡车。对，小木屋在上边呢。哎。厕所在哪？厕所从这过去，我对。是吧？对，从这边出去。走，我带您过去看一下，收拾差不多了。洗衣粉在这里面，要不然有那个。对，可以钓鱼，有免费钓还是？不是，有人承包。